3112的大力的，太漂亮。同样的4人，上次是剩97秒过了，这一次不知道剩多少。开始了。啊，忘记开加杯站。你只能1轮的话，你再开一轮。可以哦。梁体那边1轮，第1轮这样坐在中间不是可以？对啊，对啊，这样也可以开啊。我有这么酷。可以，我那时候开票4万多嘛，经验值是4万对吗？对，4万。精神强烈真的比较难打，日光术比较简单。它那个强风加成。越南一行看有没有？较强，好安全。这个高的地方的这个管理方式，红的我没有练啊，我等这一只蓝色等好几个月。好啊。到不了怎么登啊？今天还高铁吧？对啊。无缘吗？这一次比较慢诶，慢了大概10秒。我的问题，我刚会我想要补血用快龙，是我补好了，直接点进去都没有按到快龙。18个厉害伤药，气死了！拖住它了，你懂了哦，对不对？18个伤药。
那个新的偶像，他有点僵化。好，可以啊。几乎昨天一整天看到，在大园看到他，在主场又看到他，而且无时无刻都看到他。他是干嘛请假来拼吗？没有，他上中班了。对啊。他打的有点疯狂，晚上他还去打。没投到 S 的人还会摇一下，投到 S 的人完全不摇就蹦出来。你都抓不起来。我感觉 S 的人反而抓不到。完全不摇，好几次了。地瓜。在上面很难丢。你要丢跟那 Great 跟分子传的都不会中，然后没有丢到2只都这样。我这一只，我觉得丢 S 的人反而抓不到。抓不到啊。丢 Great 就抓到了，丢一个 Great 就抓到了，前面丢 S 的人一直抓不到，而且连摇都没有摇，直接爆开。